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分享的是鲜鱼豆腐煲。如果觉得清蒸或是煮鱼汤千篇一律的话，不妨尝试一下这个做法，换换口味。鱼肉一样鲜美，不输清蒸，而且还有豆腐做配菜。这道菜无论用炒鱼、鲈鱼或是石斑，只要是刺骨比较小的鱼都可以。基于个人喜好，我选了鲈鱼，因为肉质比较纤细，而且价格相对便宜。买鱼的时候可以请老板把鱼肉分割好，图个方便。食材有鱼和豆腐，配料有姜、红葱头、蒜头和青葱。建议买回来之后还是要自己再彻底清洗干净。先来料理食材，把板豆腐用盐水浸泡10分钟。因为泡过盐水的豆腐不容易散掉，同时在烹煮过程之中不至于变老变硬。把鱼切块之后，就顺便腌鱼肉。1汤匙鱼露，1汤匙蚝油，1茶匙胡椒粉，半茶匙海鲜粉，1汤匙豆瓣酱，1汤匙酱油，1汤匙料理米酒。把鱼肉腌拌之后，加入1汤匙太白粉和1汤匙的油，腌10分钟。接着切豆腐，切块大小随个人喜好，切完之后就可以开始烹煮了。用砂锅或是其他锅都可以，调中小火，放入2大汤匙的油。先把姜片煸香，再放红葱和蒜头一起炒香。关火，放入豆腐，倒入清水，分量大约腌到豆腐的3/4就够了。开中小火，等水滚之后煮3分钟。转慢火，放入鱼肉，淋上腌料。水滚后盖上锅盖，焖煮6分钟。撒上葱段，再加2汤匙的绍兴酒，焖煮30秒就可以大功告成了。鱼肉鲜美，豆腐嫩滑，汤汁香浓，营养又下饭。喜欢这部影片不妨按赞，同时订阅。下期有新的影片就会立即收到通知了。今天分享到这，下期厨房见啦，拜拜。